国军过年加强战备演练，炮声四起，场面逼真。参与演练的装甲兵当中，担任车长的吕书豪成为焦点，身份是美中混血儿，自愿从军而放弃美国国籍。那因为有前几代都是军人世家的背景，然后我在这里成长，我希望说因为爱国情操，因为我外公也是军人，我爷爷也是军人，那我在想说我热爱这个国家，我能为这个国家做出什么，那最简单的就是保护我热爱的东西，亲人爱人跟国家。吕书豪祖父是美军驻台顾问，外公为黄埔军校毕业，参与过对日抗战与抗共，五六四旅过年战备演练，模拟敌军空降冈山地区，国军展开反击。报告主任，接获 UAV 回传，其实影像显示，战场上空无人机侦测敌情，各式破炮、甲车对敌方轰炸，压制敌方火力。CM11、CM33持续发起攻击，击溃敌军。在今天的演练状况里面，各位可以看到，除了原来的战车跟机部的配合之外，我们特别强调联合兵种营的火力支援连。所以刚刚各位有看到尖针排，它运用它编制的无人机实施战场的尖针。那同时营长要求它火力连的破炮排对敌实施先期的火力制压。因应去年完成联合兵种营编组，国军联合防空直贯结合各项火力打击，达成独立作战能力。新唐人亚太电视王冠霖、刘思莹，台湾高雄报道。